哦，到家了。今天父亲节了，回家陪老爸吃顿饭了。搞个鸡，搞个鹅回来，做饭吃了。拿到冇？係有冇拿起呀？阿美，咪要做飯啊嘛？做飯好，阿爸呢？你做飯咯唔咩？會冇？會唔會痛嘅？哦，喺做呢啦，經常飯時間呢，喺做乜做工呢？張先生攞啊，張先生攞緊冇錯。現在荔枝現在是涼嘅荔枝嘅話，要係要涼。哇，好甜啊！嗯，哇，我同我去找喎，那找我啦。阿媽做碗嘛？即係好睇呢嘛？做碗喎。呢叫咩？哎呀！烘鸡呢是没有什么难度的，用70度的水就可以烫一下就可以了。还没有他用俺们敢塞的，我们不弄这东西给洗嘛的。嗯。哎呀，同我睇上面没有？这台风的天气，这暴雨说下就下了，一会儿有暴雨，一会儿有太阳。终于处理干净了。下锅了。这个呢是老妈家里养的，就拿来姜丝炒鸭了。改刀切好的鸭子，用盐水浸泡一下。我们家里养的鸭就不会焯水了，就用水浸泡一下就可以了。哎呦，幾多大人個啊？冇識喎你。哎呀，我总会叫我嘅喎，还敢买人送我嘅嚟噶。哎呦，你看我们家的小果园，什么事都有。这菠萝也开熟了哦。这里鸡啊，太熟了呢，这是不是很好的品种，有点酸。嗯，有点酸。哎呦，掉好多哎！哎呦，哇，好多，熟了熟了。哎呦，好熟哎！哇，好熟了。熟了这芒果，在树上熟的，哇，好香好甜啊芒果，亮，啊，太甜了，啊，水果自由。你看这芒果打了好多啊！你不要看它长得还有草草，它这个芒果又香又甜的哦。鸡也熟了，这鹅也熟了，出锅了。阿爸，試下眼藥仔，好爽喎！呢個眼睇啊，條魚係冇？眼冇條魚對眼啫啊！係啊，好爽啊眼藥啊！有冇？得。有冇兩個？
做啲先我睇啊，你追求翻先我睇嘛。係，先幾嘢嘢？我睇靚啊嘛。自己嘛，自己吧，我没练一下呀，我没力量啊。好，这里我的可爱。大家准备吃饭了，今天呢这父亲节就回家陪父亲吃个饭，也祝天下所有的父亲节日快乐啦！老板，就给父亲节快乐啊！开心嘛？开心，谢了，还没？谢了，大家谢了，大家一起吃饭了，来。老板，大家祝阿爸父亲节快乐了！父亲节快乐！父亲节快乐啊！啊，对啦。會睇股嘅嘛？都係啊，燒爐一講。哦，有一講就係燒爐啊，我。好短呢。我買好啲嘛？那可冇喺度爽。要爽要涼啊！爽要涼，要爽要涼。節日快樂啊，媽！按住爽，準備爽係咪？啊！啊！哎呦，仲有一隻假肩架，好，哎呦，我爸媽在這裡種的，啊，水好啊嘛，好，啊，唔使嘅。